这两个熊孩子摧毁了一艘宇宙飞船。克莱尔医生带着两个孩子到外星度假，没想到因为熊孩子捣乱，飞船误入了折叠空间，而后折叠空间的压力导致飞船断成两半，最终坠毁在未知星球上。同伴和他就此失散。医生在昏迷时被一个男人拖走了，当他醒来，男人居然禁止他离开，并说我是你生存的唯一希望，这里很安全。克莱尔医生对此的回应是 被关起来难道叫安全？医生着急说自己担心孩子的安危，可男人的话让医生心惊。他说孩子们根本活不下来。原来这颗星球上曾经爆发过一场战争，当时敌人在水源里面投放生化武器，导致外面的生物全部变成食人族。在男人步步紧逼下，克莱尔医生只能无奈坐下。I stored enough food and clean water, enough to last for a long, long time. And I have weapons. 另一边，他的同伴人工智能艾萨克带着熊孩子去找戴森粒子。医生的熊孩子还在为了游戏机争来争去，小点的熊孩子见争不过就呼唤艾萨克，于是艾萨克一把抢过一枪射去。The game is never to be spoken of again. 艾萨克真不惯着这两个熊孩子，要不是因为他们抢夺游戏机，他们的飞船才不会坠毁到这里。要我说，对付熊孩子这招是真的有效。可此时一群变异食人族围住了他们，他们的目标是两个孩子。Come no closer. Give us the children. They are under my protection. You may not have them. 艾萨克酷斥几枪击晕了这些人。经过一番检查后，艾萨克得出结论：他们营养不良，可能是想吃掉你们。夜幕降临，三人在野外点着篝火，两个熊孩子却睡不着，于是让艾萨克讲故事来哄睡。没想到艾萨克的故事模块可能有故障。I will do my best. Please adjust your bodies to a horizontal bearing. Lie down. There was once a doctor and her 2 children. They embarked on a recreational journey to a leisure planet. Their shuttle was diverted by a spatial anomaly and crashed into a mountain. The children survived with the help of a more advanced artificial life form. Their mother was missing or dead. The end. 他讲的故事完全是现在的版本。飞船坠毁，两个熊孩子被很牛叉的硅基生命保护，而他们的妈妈要么失踪，要么死了。听完的孩子们更睡不着了，于是要求艾萨克模拟妈妈的声音讲小红帽的故事。Please. 艾萨克照做，而熊孩子也终于在妈妈的声音中睡着了。第二天清晨，大儿子起床，忽然发现弟弟的情况不对劲。Hi, come on, man. I don't feel good. Isaac! 而此时，他们的大本营奥威尔号经过一路追寻，也到达空间折叠处。他们已经检测到穿梭机的最后信号在这里发出。舰长毫不犹豫地下令飞进空间折叠处。Aye, sir. 结果却发现这个恒星系有72颗星球，到底坠落在哪里需要时间搜寻。医生也不甘心坐以待毙，他偷偷用掰下的床腿撬开铁窗，看到了窗外的景象。这居然是在一个水坝处，四周光滑无比，攀爬都没有地方下手。